加坝一栋四层的楼房遭到洪水冲击后，整栋楼地基、松动发生严重倾斜。视频画面显示，该楼房向河道倾斜30度角，壁立在河边，令人后怕。该楼房位于当地农贸市场，底层为市场商铺，基于上层为居民居住场所，幸亏楼内无人，暂无人员伤亡消息。洪水海岛致当地道路被淹，车辆行驶受阻，受灾群众互相帮助救援。目前，暴雨引发的山洪等灾害，抵制2人失踪。甘肃省气象局发布暴雨红色预警，陇南市启动防汛三级应急。